到的是这个 Ucla 棕熊行进乐队的演出，其实可以说是非常的精彩。他们表演了很多很嗨的歌，包含他们的经典战歌啊，还有很多每一次呢在这个比赛之前会表演的歌曲啊，还有很多就是每次呢很精彩，然后一定要拿出来的演出，就像刚刚大家看到了很多，包含是现场的一边走一边演出啦，还有很多抛彩带啊等等的这种。当中就包含刚刚培姿讲到的这个胜利进行曲啊，叫做 The Mining Burns 啊。那 UCLA 的表演呢，其实到眼下呢是也告一段落了，稍后还有来自。